我们要洗满月澡喽！小豆子，先叫一个，再叫一个。哎呦我的妈！小黑，打个招呼。嗨。继续。嗨嗨嗨嗨嗨！哎呀，真棒！开始洗澡。白白嫩嫩，干净的耳朵会唱歌。豆，该死你了！冬天这棉水洗手套真是养宠必备，多种植物提取液加双面珍珠纹设计，清洁得更干净。对于怕水洗的猫狗，简直就是救星。上了年纪，眼角很容易氧化形成泪痕，要经常清洁。这 L 型耳道更容易藏污纳垢。我真正三界还复来，从不为财少。哎呀，干净又好看，开心吗？开心。好了，休息吧。你也睡吧。晚安。